哇，满绿的小吊坠，好漂亮哦！这一趟就来得值了。明姐，这么大的雨就不去淘货了吗？快上来哦！你看看，这么漂亮的货，加工厂刚刚加工出来就发给我看，我们赶快去，要去晚的话就被别人买走了。这么大的雨也不怕。慢点，专门。你看啊，这个雨越下越大，这个街道都淹了。你想一想啊，那些住棚子的那些居民怎么办哦？看看，为了给你们收货，好不容易啊，这个加工厂这里啊都淹了。真好看，谢谢。他说你好看，明姐。我听到了，我所以才那么开心嘛。妈妹，在忙啊？你的货啊，我记进来。OK， 哎，谢谢吧。好呗。哦，放在这个包里的。ဒီမှာမပြရဘူး။လေးရေးထားတယ်။ 哦。麻烦再寄来咯。လုံးလိုက်အောင်မယ်。好，你忙你的啊。看看，还是封包封起来的。走，我们到外面自然光下去看，这里太潮了。走，家人们看看，跟你们淘货啊，真的是风雨无阻。你看这一条街都淹了，里面呢又太吵了，只有拿到这里来，慢慢的欣赏，慢慢的看。这个是飘逸挂件，4个250万，我们就先看这个了。这4个小挂件，2个平安扣，1个叶子，1个如意，每一个都飘有绿花，很漂亮，娇娇润润的。像这样子的挂件呢，就很适合小男孩、小女孩来佩戴了。这4个是250万，就是5000块，1个就是1250。我们看看1000能不能给它拿下来。我们看一个贵的满绿的800万，我摸出来有好几个，来，我们打开看看。哇，满绿的小吊坠好漂亮哦！这是个满绿的小吊坠，太漂亮了，3个桃心的，1个水滴的。看看这些蛋面吊坠挂件，跟它图片上一模一样。走，我们直接去跟他谈价，走吧。天哪，收个货看看这荣幸吧，真的是不容易啊。那这一批货我们就全部谈下来了，价格也是非常的惊喜。这4个挂件呢，800一个，适合小朋友戴。这个满纸的和这3颗蛋面呢，种水非常的好，已经是达到了一个冰种，价格也是12000一颗。这个价格呀，也是只有来到他们加工厂啊，才能拿得到这样子的品质，这样子的价格。我们呢，可以按照我们自己喜欢的款式去镶嵌成吊坠或者是戒指，佩戴起来呀就是布灵布灵的，可能我们走路都感觉都带风了，是不是？这4个是16000，一个才4000，很划算了哈。今天虽然淋了雨呀，心里止不住的兴奋，很开心。兄弟姐妹们，这样子的挂件、吊坠还有戒面，你们是喜欢哪一个？